我们给心如一个掌声，我们最后让他拍照，我们再拍几张，我们再拍几张。那我们今天的新品上市活动已经到我们第一个段落，我们拍完这几张，我们让心如休息一下下，我们就要做我们的电子联访，好不好？我们等会就请心如可以休息一下，最后几张我们等会还有机会来拍照。要再回到中间吗？好，拍完了。好，心如马上会再出来，好不好？好，我们也把这个推车拿上来。来来来来，对，我们换了一个呢，这个就是我们在左手边看到的我们的最新车，每一个我们的 Lunar 一个推车都可以架上去，每一款的 Lunar 这个推车我们都可以架上去。这个 Paperline 呢，就是我们刚刚讲到的 2.3 公斤。那我们的 Paperline 呢，也可以放在我们的 Demigro 上面，它有一个这个一个架，一个提篮的一个这个架子，可以直接放上去。然后我们的 Paperline 呢，可以直接从你的车子 2.3 公斤直接放在我们的推车上。这样子吗？还是另外一边？这样子吗？这样子 ，OK， 好。我们最后几张，右边，左边，好，回到中间。最后几张，我们让他休息一下，等会儿马上出来，好不好？我们再给心如一个掌。哦，真的很实用，因为其实是从我还在怀孕的时候，他们就已经先拿给我了。然后从所以等于是 baby 一出生就已经开始用，包括从医院回家的时候就拿着那个提篮，然后还有放那个摇那些东西，真的是我自己用过，非常好用。然后平时也会如果有朋友的宝宝出生，我会送他们的。是蛮实用的啦，嗯，有在计划啊？有在计划？这个就是也不会因为看到一台很实用的就马上准备要怀孕嘛，嗯。第一个当然就是安全。然后再就是如果是外出，其实我觉得大部分还是会依妈妈的喜好，哎，因为妈妈喜欢就是粉红色啊，然后可爱啊漂亮的东西，所以基本上给小孩的第一优先选择都是以妈妈的喜好。那当然在使用这些物品的情况之下，还是会以安全使用为主。就每天都很不一样，每天都有不同的新鲜的事情。很会讲话。没有，就是两个字，现在就是两个字两个字叠字的这一种，爸爸妈妈啊，然后我们讲，他会可以跟你 repeat 同样的两个字。发音有标准？有些标准，有些没有很标准。他现在就是工作嘛，他会不会特别黏？有会有时候他看到我要出去的时候，他就会硬要我抱，然后别人抱他不要，他就像个无尾熊一样这样抓住你不让你走。
偶尔啦，如果他很想要跟你玩，而且他知道我出，他很喜欢出去，他喜欢去坐电梯啊，然后去公园荡秋千啊这些的，所以他只要我们每次说要出去，他就要跟着。嗯。他会不会因为想跟你们这样，然后就是工作接受？当然，我觉得在一定的情况之下，还是会以女儿为主，然后多当然是陪她是很重要的，可是工作也会有适当的时间安排。嗯，那华哥会不会因为就是想要多看她，然后多回来？他在台湾呢？现在在台湾。对对对。是因为之前那个篮球水饺的事情嘛，其实到现在还是大家都是热烈讨论当中。那其实有没有针对说这个部分，之后有没有大家想说可以在一起合作？当然如果有合适的东西的话，我们都不排斥有这样子的一个机会大家在一起合作，但就不是特别的去计划这件事情。现在还会不会常常回想到以前那个时光，就是刚刚出道的时候，然后大家一起合作，还是觉得是常常，不会说常常回想啦，但是就是有时候因为刚好最近是还珠20周年嘛，所以大家就一直在讨论这事情，然后就会去有时候看到某些片段啊，或者是某一些那种剧照啊，你就会想到当时这个时候是一个什么样子的情形，都还蛮历历在目的。对啊。OK 吗？好了，镜头母亲节快到了，那对着镜头跟秋天下母亲说一声母亲节快乐。哦，对，下个星期就是母亲节了，然后在这里要祝全天下伟大的妈妈母亲节快乐。那母亲节有没有想要爸爸送吗？没有。母亲节为什么要爸爸送呢？对啊，我觉得我反而会送两个妈妈东西，因为我觉得就是我们的爸爸比较不会有这样子的一个习惯送给太太母亲节礼物嘛。那我觉得这一点是我可以效劳的，就是送两个妈妈跟婆婆母亲节礼物这样。好，谢谢。谢谢。